有一群低调的鬼才，利用谷歌地图收割国外客户，方法很脏，但很管用。比如你是做 LED 行业，要开新加坡客户，能在地图上看到他们的店铺，并且都有联系方式，一个个联系的话，效率实在是太低了。打开地图工具，关键词输入 LED，地区定位到新加坡，一会地图上做 LED 的新加坡商家都下载好了，最后通过 WhatsApp 矩阵多个号发送产品信息给他们，回复的就是你的意向客户了。